专业歌手砸网红歌手饭碗的神级翻唱。第十七位，胡彦斌《浪子闲话》，他改编的这首歌，去掉土味，给人满满的冲击感，听了令人激情澎湃。原唱跟他相比，根本不在一个次元，简直强得离谱。我终于知道，不要拿你的爱好挑战人家的饭碗。相比于网红歌手，顶级的专业歌手真的是面梦者。原唱。我饮过风，饮过沙，浪子无钱逛酒家，风琵琶，谁人话？不再春风如寒鸦。我饮过风，饮过沙，浪迹天涯浮云下，看宝命醉王家，观过苍天冒烟花。翻唱。我饮过风，饮过沙，浪迹天涯浮云下，看宝命醉王家。人间冷。